周吴这辈子做了20年防洪生意，却从未料到终有一天会被水困住。9月25日下午，周吴正在库房核对货物，手机骤然跳出一条怪异的天气警报，不是寻常的暴雨橙色警报，而是一道周吴从未见过的深红色警示，预计96小时降雨量达1000到1500毫米。这雨是要地球灌满吗？库房里热得像闷罐，周吴光着膀子仍满头大汗，盛夏的午后，屋顶晒得着手，就连电风扇吹的风都带着热浪。老周，给我再拿50袋防洪袋！老主顾赵工头推门而入，神色很怪异。周吴疑惑地打量着他，昨天不是拿走50袋吗？不行，远远不行！你收到暴雨警告没？这时周吴才留意到官方已经连发几10条短信了，点开一条密密麻麻的警告字眼，看得周吴头皮发紧。超强列车效应，超强低涡，强对流天气，预计持续超96小时。这会发生啥？赵工头看了看天，意思是要特大暴雨，大的离谱。我在工地干了30年，从没见过这种仗势。赵工头开始拼命囤货，防洪袋、防水剂、密封材料、防水卷材，能拿的都往车上拿。其他主顾见他这般模样，也跟着争抢起来。只用了半小时，周吴库房的防水材料就卖了3/5。老周，还有沙袋吗？沙袋？那玩意被抢完了。赶快补货吧，这场雨很恐怖。周吴将信将疑给供货商打去电话，那边传来答复：没货，早就断供了。下午4时，天光骤然沉下，本是盛夏，却冷似深冬，寒夜狂风呼啸，库房铁门被撞得哐啷作响。周吴锁好门往家走，经过菜市场时，眼前景象让周吴愣在原地。往日此时早已冷清，此刻却挤满了人，推着小车的大妈们疯抢着物资，米面粮油、泡面瓶装水，见什么抓什么。鸡肉1斤20，要的赶紧。昨天不才5块吗？昨天是昨天，没看见暴雨要来了。过了这村，有钱都没处买。周吴心里一紧，常年在此营生的小贩对天气的直觉比谁都准，连他们都在拼命囤货。周吴急忙挤进去，抢下3袋泡面、1袋大米和几箱水。结账时，收银员说：“要酥饼干还要吗？”要，全部都给我算上。周吴住处是老城区的高楼，12层老电梯，上起楼来咯吱咯吱响。如今放着几十斤东西，上到一半都怕它坏。11层的老王走进电梯：“小周，怎么买这么多东西？要下大雨了，备着点。别听新闻吓人，咱们是在内陆，去年还说千年一遇，最后连一条街都没淹。”周吴没多说，等着电梯往上。刚出电梯，第一滴雨就砸了下来，那不像雨，倒像颗冰雹，啪地摔在窗台上。紧接着冰雨倾泻，打在防盗窗上噼啪乱响，犹如枪林弹雨。周吴凑到窗边往下看，行人捂头狂奔，雨点砸得溅起半尺高的水花。一个打工人骑着自行车被雨打得左摇右晃。这雨太不正常了。手机又响，小区业主群弹出消息：各位邻居，我是物业，接到通知，请大家减少出门，关紧门窗，低楼层注意防涝。物业费没少交，下水道你们都不管吗？对呀，上个月才坏了一次，还吵呢。再不去超市买点东西，可就一点不剩了。周吴关掉手机，清点家里的存货。干防洪这行，防水材料是不缺的，防水剂、密封材料、救生衣一应俱全。窗外雨更急了，哗哗声连成轰鸣，天地间白茫茫一片，对面楼房都已模糊。电视里所有频道都在播报警报，新闻主播眼神严肃：受列车效应影响，我市将面临历史罕见持续强降雨，请市民做好防范，减少外出。手机上建工市场的同行群也炸了锅，防水材料全抢空了，刚有人10倍收防，红板。我这还有防水布，1瓶1000，要的速来。听到这些消息，周吴一下子慌了起来。干了15年防洪，什么阵仗都见过，可这次我闻到一种末日的味道。楼下排水口开始咕嘟冒泡，像有什么要从地底钻出来。周吴给几个好友发去消息：哥们，这雨很古怪，快囤点物资。你想太多。只在气象局工作的朋友回了4个字：快囤物资。周吴没再迟疑，披上雨衣就冲下楼。小区的商店早已抢空，老板已经关门，卖了，什么都卖了，一点没剩。找了4条街才找到一家角落的便利店，里面混乱无比，人们拿着东西抱进怀里，货架一扫而空。我抢到最后2箱饼干、几包干果、几罐午餐肉。1100的东西，你要1000？你要不要吧？不要给后面人。周吴咬牙扫了码，回去时水已经到了小腿。以前走半小时的路，在暴雨下用了2小时。有些路面已经塌陷，垃圾飘得四处都是。一辆轿车整个陷入水里，车主被困在里面。几个路人想开门，水压太强，使不上劲。经过时，我听见他无助地喊：“谁能救我出来？我给1万。”没人回应。这个时候只能听天由命。当赶到小区时，水已经到了1楼大厅，几个低层住户正搬着东西，电梯彻底坏了。水怎么进得这么快？下水道流满了，水是倒灌的。我活了60年，头回见这场面。周吴抱着一层层怕，每上几层都听见不同的响动。2楼用东西堵门，5楼在偷防火门，8楼在争吵。都这种时候了，你还舍不得那些珠宝？那是妈妈，
留给我的遗物。命都要没了，还守着珠宝做什么？爬上12层，周吴立刻用胶带将门窗边沿全部贴紧，门后还垒起几包沙袋。虽然身在12层，可雨这么大，水位会涨多高很难说。夜晚9点，电力中断，城市陷入漆黑，只剩下暴雨的嘶吼。周吴按亮手机，盘点手头的储备，食物够吃10天，4箱饮用水、蜡烛、火石和应急灯也都有。独自一人生活，这些物资应该能应付。手机信号断断续续，最后一条信息是官方发布的警报：市民请待在安全区域，不要擅自移动，等候后续安排。周吴倚着窗户看向外面的夜空，雨没有停，反而伴随冰雹，冰雹敲打着玻璃，像无数手指在抓挠。楼下汽车警报声接连响起，如同这座城市临终的哀鸣。深夜4点，一声轰响将周吴震醒。透过窗户向下望，闪电照亮了小区，围墙垮了一截，洪水如同出笼的猛兽，咆哮着涌了进来。几辆低处的车被水卷走，在水中翻滚，重重撞上了楼房。做防洪材料生意20年，接待过那么多有防洪需求的顾客，我总是笃定地向他们保证，只要有防备，洪水都能防。现在我知道了，在真正的洪水面前，人的防备不堪一击。雨继续下着，这还只是开头，半夜的巨响不过是个序幕。周吴毫无睡意，干脆守在窗边盯着楼下水位。手机上有电量，但信号完全消失。朋友圈最新一条消息是凌晨1点，是个商家发的广告，内存清仓，原价出售。真是荒谬至极。天微亮时，雨势稍缓，楼下的景象清晰起来，整个小区变成浑浊的湖泊。左叶还能看见的树顶，现在只剩树枝在水上晃荡。花园运动器械、亭子全都没入黄浊的水中，水已经漫到4楼窗沿。周吴住在12层，照理说还算稳妥，但看着汹涌的水流，心里毫无把握。更麻烦的是，水又浑又黑，飘着垃圾、汽车和一些猿类生物碎片。突然响起的敲门声让我一惊。哪位？我是老王。小周，你家有食物吗？周吴看了眼猫眼，打开了门。老王扶着门框，身体虚弱，眼里闪着绿光。我昨天没在意，家里什么吃的都没备，求求你。只有2包饼干和瓶水，省着用。老王连连道谢后离开。周吴明白这只是开头，等更多人醒过神来，周吴这点储备根本不够给的。果然天色亮了后，楼梯内就嘈杂起来。4楼用户带着全家往上走，他们的屋子已经淹了。男人拿着吃喝，女人搂着衣服，还有个女孩抱着一只狗。我们该搬哪儿去？楼道怎么能住人呢？至少比淹在水里好。全都怨街道，都淹成这样了，也不来人。喧哗声逐渐增高，周吴干脆关上房门，图个清静。但问题依旧寻了过来。小周，你独自住，空间宽敞，让我们进去几晚，就我和我爱人，绝不打扰。周吴认识张叔，他常在小区外卖菜，人挺好，但当前这种局面，张叔，非常对不起，我这住满了。以往我没少照顾你，菜都给你最好、最新鲜的。此刻走吧，人家不愿意。周吴靠在门上，心中难受，但周吴明白，现在仁慈，将来问题更大。中午时候，冰雨再度增强，周吴伏在窗边查看，水位仍在上升，快要触及5楼。对面5楼有人在窗口大喊，他在求救，但现在的情况，谁能帮他？更糟糕的是，水色开始变化，原来的黄浊色转为黑绿色，表面浮着一层油渍。周吴见到死鸡成群从水面飘过，还有长长的黑色袋子。周吴不去想它装的什么，空气里散着腐烂臭味，即使窗户紧闭也难以阻挡。楼道中再次出现骚动，他们要收取住宿费，1天1000起。他想钱想疯了，人家有屋子住，你呢？他们是乘机勒索。要不我们大家一起去屋顶搭个帐篷？搭帐篷都下开冰雹了，能扛住？争论声音不断响起，周吴从猫眼向外窥视，楼道坐满了人，床单被罩随意摆放，有人聚在一起抽烟，呛人的烟味弥漫楼道。忽然一声惊叫让楼道安静，有人跳下去了。周吴看向窗外，看到水下淹了个人，在污水激流中挣扎求生。是刚刚那人，估计是绝望了，企图游往别处求生，但这水势不过几分钟，人影便不见了，楼道的寂静消失，取而代之的是惊恐。我会和他一样。不可能，会有人来救我们的，一定救人。你瞧瞧外面，全球都一样，谁救谁。恐慌在人群中蔓延，有人大哭，有人求神拜佛，有人开始撞门。我看见你买了吃的，大家邻里一场，你不能坐视不理。撞开，把他物资都分了。周吴急忙用冰箱抵住门，额头全是汗。门外的撞击声愈加响亮，周吴甚至能看到房门断裂的细线。紧要关头，13楼的林哥出来了。全都停手，再闹事我就把他丢水里。林哥是退役士兵，平日沉默寡言，但在小区里声望很高。他一开口，外面慢慢平静下来。这才几天就开始就内讧，能回家的回家，不能回的老实待在楼道。谁敢闹事，就别怪我不客气。人群散去，但周吴晓得他们还会来。等到真正饥饿时，拿枪指着都没用。晚上，周吴咬着压缩饼干，拌着矿泉水吞下。这食物极其难吃，但此刻能保命。窗外的雨仍在落下，水位已经完全淹没6楼。
整栋楼变为孤岛，除了雨声和水流声，再听不见任何都市声音，没有广场舞，没有车声，没有人声，连虫鸣也没有。这座几百万人口的城市好像一夜间消亡了。周吴抽了半根烟，这是最后的了。烟雾弥漫中，周吴想起前女友，不知他此刻如何。分手时，他迁往南疆，那边应当无事。还老家的父母，他们在山村，山很高，水应该到不了。还有我仓库里的货物，那些防洪材料，此刻大概都浸在水中，成了我最大的笑话。突然有人敲门，这次轻轻。小周，是我，是林哥。周吴打开门，林哥神情严肃，和你说个事。吴哥，请讲。我们13楼只有4户人家，必须团结起来。楼里那些人撑不了多久，人在死亡面前什么都敢做。那怎么办？我和老郑家都有囤货，支撑1周左右没问题。倒是小杨年轻没经验，什么都没存。你有囤货吗？还凑合，省着点能行。那就行，小心千万别漏吃的，这种时候有食物就是罪。林哥离开后，周吴心底更加凝重。窗外夜色来临，城市没有灯光，一片黑暗，只剩水面时而反射出幽绿的光。雨还在下，周吴坐在窗前看着雨滴，河流耳边传来楼道里的哭声和骂声。第一天就这样艰难，往后呢？这座小区处于低洼区，如果暴雨继续，小区就会全淹。那时是天台等死，还是……周吴没敢去想。半夜时刻，楼下传来争斗声。这水属于我。乱说，明明是我先发现的。别吵了，灰都洒了。随后是女子尖叫、物品破碎声以及孩童哭声。生存面前文明的外壳薄如纸。周吴躺上床，用被子盖住耳朵，但盖不住内心日益加深的惧怕。雨在下，水在淹，而他们却要在这孤岛上等死。第3天早上，周吴被楼道里的喧闹声惊醒，推开一点门缝向外看，楼道已经塞满了人。7楼住户全都搬上来了，被子、大米面堆放的到处都是，空气里混合着汗臭臭味，还有难以描述的恶心气味。水涨到7楼了。这个消息像惊雷，立刻击碎了人群的惊恐。7楼都能被淹，我们还能扛多久？都去天台吧。屋顶能住人吗？外面又下冰雹了。周吴靠在门上，心如死寂。这水上涨的速度居然快到1天1层，恐怕再过6天就到这儿了，必须找出路。周吴在屋内翻找，搜寻一切可用之物，防洪板、浮板、绳索、木棍，各种工具。经营防洪生意多年，家中攒了很多没人要的，如今却成了宝贝。正干活时，响起了敲门声。小周，是我，有事谈。周吴从猫眼看去，看见林哥后面还有老郑和小杨。小杨是个代练，平常不常见，此时脸黄肌瘦，一看就挨了饿。都进来吧。4个人在客厅落座，空气里满是压抑。林哥第一个站起来。现状大家都清楚，得自己找出路。能有什么出路？洪水涨得这么猛，救援根本没影子，所以才要找出路。我提出一个方案，我们联合。怎么联合？首先，东西共用，个人存了多少东西，彼此都清楚。共用不是上交，是集中调配，确保每人都有吃的。我没东西了。我了解，所以更要联合。你身体好，能多干点活。其次，我们得留退路。如果水真的漫上12楼，要有去处。去天台吗？不光是天台，小周干防洪这行肯定有主意。大家都看着周吴，周吴琢磨了一下，确实想了个办法。我家里有防洪板和绳子，能在天台搭个临时棚子，但光这些不行，还得要塑料、木棍，还有一切能浮起来的东西。能浮的东西，快递盒、空瓶子、泡沫，任何飘在水上的。如果只是假设，天台也不安全，起码还能扎个木筏。没人说话，做木筏就等于要在洪流里冒险，那跟找死差不多。先别想那么远，眼下要紧的是找材料，加强防护。老郑，你去楼梯间转转，把能用的都拿过来。小杨，你和小周去敲各家的门，问问谁愿意加入。那些人能同意吗？不同意也得同意，要活命就得抱团。周吴和小杨走出门，楼道里比早上更乱，有人蹲在角落上厕所，味道恶臭；有人为了一块压缩饼干正在动手打架。周吴敲开了1201的门。这位兄弟，我们12楼几户邻居打算……周吴话没说完，门就猛地关上了，接连被好几家拒绝。小杨灰心了，算了，灾难前各扫门前雪。再看看。他们走到1203，这里住着一对小夫妻，男的是体育老师，女的是医院护工。我们准备组织互助，你懂吧？怎么互助？周吴把计划讲了讲，夫妻俩互相看了看。我们可以参加，但有要求。什么要求？食物共享可以，但必须分得平均。另外，我是护工，要是有人受伤生病，我能解决，但药品得你们去找。行，可以。这样他们互助小组就有了6个人。午后他们开始动手，老郑从楼道里找到不少东西，几个塑料瓶、几片木板、几个保温箱，有些是别人不要的。
一些是换来的。8楼有家人离开了，门没锁，我翻到2袋大米和个工具箱。周屋没问离开具体指什么，这时候考虑太多太奢侈。林哥入伍是在工程营，就由他来负责设计天台简易棚。天台有个信号机箱，改能住，用防洪板包上4周，把屋顶改斜，雨就能顺着流下。我们能收集雨水吗？能，我有塑料管和蓄水器，能弄个简单的接雨装置。这太好了，干净的水现在最缺，很多人已经在喝污水了。体育老师阿伟劲大，负责搬东西。别看他平时在学校练学生，干起活来也累得够呛。怎么比训学生还累？快到晚上时，我们已经在天台架起了一个简单结构，虽然粗糙，但至少能挡点风雨。明天再干，今晚都回去睡觉，派一个人在楼道里值夜，防着有人搞破坏，或者全部给偷走。夜里又下起了冰雹，周屋靠在窗边看外面，洪水已经完全盖住6楼，正朝7楼上涨，水上飘着乱七八糟的东西，垃圾箱、汽车碎片，还有些周屋不愿去想的东西。对面楼更糟糕，有几扇窗户敞开着，里面漆黑一片，不知道人是跑了还是……忽然，周屋瞧见让我难忘一生的场景。对面楼5楼的一扇窗户里有个人影在动，他好像在吃东西，动作异常狂暴，像是怪物。周屋掏出手电照过去，那人影马上躲开了。是活着的人，还是我的幻觉？周屋正琢磨间，楼道里突然响起很凶的吵架声。这面包是我的。胡说，明明是我的！都别吵了，再吵就让你们滚下去！争吵变成了打架，东西撕裂的声音，身体撞墙的声音，婴儿的哭喊声混在一起。周屋正想要不要出去，林哥已经走了过去。你们要干什么？他们不再争斗，只是远远骂着。各让一步，一人一半。要再吵，马上就能去楼下。8楼都没人。没人想去8楼，那儿已经被淹了。楼道一下子不再吵闹，但大家明白，这种安静终究是一时的。天还没亮，一种奇怪的响动将我惊醒，那声音像开水沸腾一样咕噜咕噜响。周屋起身仔细听，发现这声音来自洗手间。打开门后，看到马桶在向外涌水，那水颜色深褐，味道难闻刺鼻，排水管道完全堵住了，污水正在反流。周屋急忙拿防水布塞住马桶，再用胶带封好，但污水仍从地漏和其他水管中冒出。很快，整个厕所都被脏水覆盖，恶臭难忍。周屋只好关紧厕所门，并用防水材料把缝隙锁死。可这只是临时办法，脏水最终会流出来。更糟糕的是，厕所不能用了，以后要怎么上厕所？天亮时，周屋意识到不单是他家，整座楼的排水系统都失效了，走廊里弥漫着臭味，有人已经站在窗口解决，大号就包住扔出去。在求生关头，文明和尊严这些概念变得无比空洞和荒谬，绝对不能被动。林哥把我们叫到一起，我们没法再拖延了，得赶紧完成屋顶的庇护所。可东西还没准备好，那就去搜集。水还在上升，不过速度变缓了，趁还能动，尽量多找些。去哪儿找呢？去对面的商场。众人都不作声了，要到对面楼去，得游过30米宽的洪水，水流汹涌无比，这就是去送死。阿伟站了出来，我去，我游泳不错，算上我。并非周屋胆大，而是他记得对面楼有家5金店，运气好的话能弄到些关键物资。非要去冒险吗？这个险值得冒。小周，绳子还有吗？有，粗麻绳，很牢固。那就这样，明天早上冰雹停了就出发。那天夜里，周屋翻来覆去无法入眠。明天的任务极其危险，但不去的话，等死的结果更吓人。外面雨仍在下，这座城市正逐渐淹没，但他们还在拼命求生。第4天清早，冰雹停了，周屋和阿伟在9楼窗口瞧着眼前污浊的洪水，水流湍急，裹挟着各式杂物迅猛奔流。一台洗衣机在水中旋转，猛地和水中物体碰撞，立刻支离破碎。阿伟深深吸了口气，你怕不怕？不怕，你在这头看着，我先去试试。实际上周无慌的一批，但形势所迫，只能硬着头皮上。林哥轻拍了他的肩，不行就回来，死了可就什么都没了。我明白。周屋深深呼吸，从窗口探出身子，雨打在身上带着寒意。周屋缓缓探入洪水，咬牙适应水温，努力往对面滑。中间水流很狂暴，刚刚进入，一个激流将我卷入水中，污浊的水灌入鼻腔和口腔，那气味恶心的周屋几乎呕吐。阿伟在后面高声呼喊，抓紧绳子。周屋紧紧握住绳子，靠着蛮劲向前游。30米的距离，平时在游泳池很容易，现在却像掉落在黄河一个花瓶，擦过周屋的头顶。如果撞个正着，周屋立刻就会昏迷。最终，周屋抓住了对面楼的防护窗，成了。阿伟高兴地挥手，接着把绳子系紧在窗框上。有了绳子指引，接下来的过程就简单不少。周屋爬进商场5楼，里面空间杂乱，物品散落一地，也没有人。人们不知何时逃离，或者已无法逃离。周屋不愿细想，直接跑向楼下。4楼的建材商店浸在水中，大门敞开着。周屋潜入水下寻找，发现了数捆钢线、一箱钉子以及一些防水用品。最好的东西是一摞浮板，刚好用作木筏。周屋将物资捆好，费力地拉回5楼。阿伟那边等得焦急，见周屋安全返回，松了一口气。赶快来，出事了！周屋沿着绳子游回，刚到窗口就听见楼里喧闹的声响。叫出来，楼里还有人有吃的！撞门，给撞破！
周武与阿伟交换眼神，丢下物品冲向楼上。2楼一片混乱，10多个人围在1203房门前，有的用棍子砸，有的用身子撞。阿伟的妻子小丽在室内哭泣：“不要进来，拜托你们别进来！交出来，否则就撞案。”对呀，为什么你们有食物，我们却挨饿？林哥和老郑想阻止，但对方人多，完全挡不住。全都停手！少管闲事，快滚开！离开我朋友家！朋友，这时候没有朋友，把食物分出来才是朋友。没错，有食物就该分享。为什么你们能私藏？叫出来！都是邻居，你门就看着死吗？可悲的是，这话周武前2天刚听过，那时是别人对我说。阿伟推开人群，挡在门前：“谁要动我妻子，我就和谁同归于尽。”同归于尽，好啊！来，冲突即将爆发，正在对峙时，一个人走来。你们在搞什么？人群让开，10楼的冯哥走上前。周武认得他，他经营酒吧，表面看着人模人样，实则心狠手辣。冯哥，他们还有吃的，不愿分出来。这样都是邻居，以和为贵，交出一半物资，另一半你们自留。为什么？为这个。冯哥身后走出5、6个大汉，手持武器，显然他早有安排。林哥走向前，冯老板做事别太绝。吴哥，我尊重你是好汉，你是个明白人，知道眼下的情况，要么交一半，或者……冯哥冷笑了下，一脸威胁：“交一半吧，阿伟，我们认了。”阿伟皱着眉头，牙咬得嘎嘎作响。算了吧，活着才有希望。门打开后，冯哥的手下闯进去，将柜子里外翻了个遍，搜出2箱饼干、1袋面和几瓶药。只有这些，全都在这。找。他们又翻找了一遍，但是什么都没找到。拿走。冯哥吩咐着，手下随即搬走1箱饼干和半袋面。下楼前，他走到周武身旁：“小周，你手里的东西可慢点吃。”周武心一紧，惹上事了。冯哥一走，人群也走了，但他们知道这仅仅是个开头。都怪我，我不该在门口吃，让他们听到了。不怨你，这事早晚都会来。他们6人聚在屋内，气氛压抑。怎么做，冯哥？他们明显是针对我们的。我们必须反抗！别莽撞，我们占不到便宜，得另找法子。什么法子？小周，你从对面拿回了什么？几个东西，还有浮板。能做个船吗？众人一怔。吴哥，这意思。准备好退路，冯哥不会罢休，其他人见了便宜也会抢，不能被动等待，只能往哪跑？我留意过，往南3公里是高点，是座大厦，30层，可能还没淹。3公里，在洪水里划3公里，这个方法看起来真特么疯狂。先建好船，能留下最好，退无可退，也只能冒险一试。当夜，他们就悄悄开始行动。周吴负责设计船体，用浮板做底，保温箱增加浮力，木棍和绳子固定，做2、3个人没问题。阿伟和老郑去寻东西，靠着黑暗前进几户没人的房间，找来一些棍子和塑料盆。小丽把家里纱布拧成一团，当做绳子用。小杨体力弱，但心思细，帮周吴检查船是否建好。凌晨4点，第2个筏子也好了，有些简陋，但能用就好。再做个路上坏了用。当快完成，楼道里突然响起一声惨叫，他们打开门看见他们外趴着个人，脑袋被敲了下，浑身是血。你怎么了？交东西，9楼有人没交。那人话说了一半就死去了。楼里一片寂静，所有人都明白了，事情已经完全失控。为了生存下去，人退化成了动物。看什么？谁再敢不上交，他就是榜样。周吴浑身冰凉，不是因为见人死去，而是周吴突然懂了冯哥的用意。他在立威，用恐惧控制整栋楼，把这里变成他的领地。像我们这些不服他的人，就是他首先要除掉的目标。我们晚上就走，再拖就逃不掉了。大家互相看，与其等死，不如搏一把试试。窗外又下起了冰雹，水位已经涨到10楼，城市几乎全部淹没，而人性早已沉入深渊。第6天，局势更加糟糕，一股臭味让我从早晨起来，那不是一半的臭，是那种腐败的、令人反胃的臭。打开门，楼道里的场景让周吴心头一紧，到处是泥土和排泄物。塑料袋用完后，人们只能随地解决。蛆虫成群结队，苍蝇在楼道嗡嗡作响。更可怕的是，有人生病。咳。10楼传来咳嗽声，随后是低弱的喘息。周吴掩着鼻子下去看，一个中年男人蜷在楼道角落，面黄肌瘦，不停地咳出黄痰。他身旁的地上是一堆恶臭的呕吐物。兄弟，你还好吗？那人艰难地挪动了身子，伸出手。水想喝水。周吴迟疑了一下，回屋拿了碗水给他，他一股脑喝下，随即又全吐了出来。他用了洪水，上次看他用洪水洗了伤口，水都没净化。哈，我说呢，居然敢用洪水洗伤口。没人敢靠近，都怕染病。周吴也立马跑开。这个时候了，但凡染病，就只能听天由命。回到12楼，林哥正拿着药给大家分发。布洛芬治发烧的，每人2粒，省着用。小丽也拿出了些药分着。我带着些头孢和蒙托赛，都藏好，要是让人知道我们……没等他说完，敲门声骤然响起。出来，业委会的。
这种时候还有业委会。林哥让我们赶紧藏好药，自己走上前开门。门外是冯哥，身后站着个戴红袖标的胖子。林哥，这是刚成立的互救业委会，我是会长，物资以后统一分配。自定的会长，什么事？楼里有病人需要治疗，各家各户有药的必须交出来统一调配。我们这儿没。冯哥一招手，身后几人就要往里冲，林哥堵在门口。冯老板，这不太合适吧？哼，不合适，楼里都快要成地狱了，再不控制，谁也别想活。配合点对大家都好，否则出事了，10楼死了人。正对峙着，楼下猛地传来一阵惊叫。冯哥神情一变，顾不上我们，带人往楼下跑。我们跟在身后，看见先前那个病人已经死了。那人身体保持靠墙的姿态，双眼圆睁无神。赶紧弄出去，丢哪儿？扔水里去，不好吧？不丢你要供起来，然后一起感染。丢到天台。天台宽敞，不易传染，以后只要生病，自己去天台隔离。这话像颗炸弹扔到人群。这不就是等死？天台只有雨和冰，病人怎么活？不送天台，难道放楼道？想死别拖累别人。没人再吭声。两个男人抬起尸体往楼梯走。经过时，周吴瞧见死者身体是惨白的，嘴角还沾着血痕。这仅仅是开端。傍晚又出现4个病人，咳嗽、头晕、发烧，全是感冒的表现。是空气的问题，楼道人太多，通风也不顺畅。都是病菌，得通风，还得治疗。我看见有人用布把玻璃封死，还有人把楼道也堵住，这样下去不行。但他们知道了又能怎样？玻璃打开，雨水就会进来，万一下起冰雹还会砸到人。又一会儿，病人增加到个冯哥，带人把他们全拖上天台，有挣扎的就直接绑住抬走。求你了，我只是有点冷。为了整栋楼的安全，必须隔离。我没有事。救救我！没人敢说话，都能想到上天台是什么结果。无遮无挡，无人照料，在冷雨里等死。混蛋！别冲动，一会儿就跑。0点，天台传来断断续续的哭声，雨水敲打着玻璃，算不算有呼救声传来？救命！我不想死，好难受，爸爸，我好想你。那些声音如同梦魔，在脑海里悠悠回荡，听得人脊背发凉。凌晨4点，声音慢慢消失了。应该是睡着了，绝不是。必须行动了。林哥将大家聚到一起，走，不能等了。但雨还没停，不能再拖。注意到没有？生病的全是老人和没东西吃的。为什么？众人四目相对，他们吃不到东西，只能喝雨水充饥。我们有物资，还能坚持几天。只是冯哥很快就会找来，让他来。我们人太少了，等我们病了，就顺理成章赶到天台。那时候我们的东西……林哥没有说完，但他们都明白。整理物资，能拿的都拿，先把船吊下去，人再下去，迅速安静。周吴他们开始行动，船用绳索从窗口降下，发出哗啦一声，好在雨声轰鸣掩盖了响动。小丽先下。小丽搂紧物资，里面装着药和食物，她脸色恐慌，但仍鼓起勇气翻出窗外。阿伟在下面接住她，两人登上了第一只船。湍急的水让船摇晃不止，令人提心吊胆。好在晃动变小。老郑下。突然，门外响起了脚步声。来了。周吴将眼睛贴在猫眼，外面来了4、5个人。就是这一户，下午瞧他们行动可疑啊！是冯哥的手下，要敲门吗？别急，观察下先。周吴他们屏住呼吸，林哥打了个手势，示意老郑和小杨继续撤离，自己则拿出一把匕首守在门后。好像没动静，把门撬开。咔嚓，是撬门的声响。林哥直接打开门，匕首直接插入那人胸口，那人痛呼倒地。快跑！快跳下去！周吴穿好救生衣跳了下去，洪水的寒冷险些让他喘不上气，深呼吸几下才平复。小杨把周吴拉上船，老郑也上了另一只。林哥呢？我来了。林哥从窗口跳下，身上有些伤。走，别让他们追上。冯哥的人站在窗前，用手电照着他们。坏了，让他们跑了，快让冯哥来。周吴他们奋力划水，小船在急流中左摇右摆，一个浪头扑来，几乎将小船淹没。稳住，别慌。雨水砸在脸上，又痛又麻，视线一片模糊，只能凭感觉向前飘。不知飘了多久，小船猛地撞上某个物体，发出闷响。是楼，我们找到一个楼。周吴拿出手电，他看清的是一栋大厦，水只淹到5楼，上面肯定没事。走，我们先上去。他们打碎5楼窗户，翻了进去，坐在地上大口喘气。总算活下来了。都还好吧？林哥查看每个人的状况。完了，我好像感冒了。靠着手电的微光，他们看到小杨脸色苍白，额头冒着汗。坏了坏了，这个时候感冒基本是要……小丽立刻拿出药箱，有药，布洛芬、抗生素都给你。小杨艰难地照吃了药，所有人不再说话。刚逃出那座人间炼狱，却又被病魔找上了门。窗外又下起冰雹，整座城市已宛如地狱，而他们只是苟活的孤魂。第7天，小杨感冒好了，但身体虚弱的无法站立。他们在这栋荒废大厦里找到一间办公室安顿下来，室内有些破旧的桌椅，好在能遮些风雨。吃的药没了。
老郑查看着物资，水也没几天了。外面的雨势渐弱，但洪水依旧汹涌。从窗口望出去，整座城市浸泡在浑浊的泥水之中。马上去找补给。能去哪？那边有个超市，楼层高，上面几层或许没事。超市离他们有约800米，只是洪水滔天，这800米如同天与地。船要不行了，我刚刚看了，浮板不太稳定，绳子磨损严重，只能游了。留个人看着小杨，其他人跟我来。他们把小丽留下，而后朝着超市游去。洪水冰冷，没游多远就浑身发抖。更危险的是水里的杂物，树枝缠住双腿，垃圾撞到脑袋，还有一些恶心的东西擦身而过。不愿去看什么。游了一会儿，阿伟突然惊叫一声：“没事吧？”有东西拉我！一个阴影从水下闪过。鳄鱼，快跑！一条鳄鱼在水中游荡，饥饿让他见什么咬什么。阿伟的脚被咬伤，鲜血直冒。他们死命游到超市，从敞开的大门爬了上去。超市3楼完全淹没，整个电梯淹在水中。他们找到楼梯向上走，刚到5楼就被吓了一跳，全都是人，确切来讲是难民，老少妇孺全部挤一起，空气里弥漫着脚臭、汗臭与腐败的恶臭。他们一进门，几十道目光就投向我们。一个胳膊纹着白虎的寸头男走上来：“刚来的，路过，找点物资。这里的规则你们懂吗？规则是什么？刚来的得交点东西，喝的吃的啥都行，不然……”他身后走来8、9个大汉，都提着棍子。又是这老把戏。林哥正要开口，阿伟却忍不下去了：“交你妈的东西！”阿伟一脚踢了过去，寸头没躲开，结结实实挨了一拳。给我打！场面瞬间混乱。阿伟本就是体育生，动起手来能硬扛3、4个，但他们人多，很快压制了我们。停手！这时，一个严厉的声音传来，人群让开。一个50上下、脸型方正的男人走来，气度沉稳，寸头马上怂了下来。王老板，新来的朋友多有得罪，特殊时期还请你们见谅，快去道歉。错了，跟我来吧。王老板低声请周吴他们上楼，他们跟着上了6楼。这里和楼下截然不同，宽敞又干净。请坐，我叫王强，是这的老板。你们怎么过来的？林哥大致讲了下。我认识冯老板，心黑手狠，你们能跑出来不简单。商场王老板来管，说不上管，大家推我牵头。这里400多人，吃喝住都是难题。东西呢？我们仓库还囤着点，坚持不了多久。要是再下也没有救援，不用想，后果也知道。你们想可以住下，只是要守纪律，也要干活。具体做什么？去找吃喝，维护纪律，剩下结束死尸。死尸？周吴才发现商场里人是很多，只是老人小孩没几个。打死的、崩溃的、病死的，不处理就会有瘟疫。怎么解决？扔水里，这是最有效的办法。给我点药物，有个朋友腿伤了，药品很紧缺，但是要我们做什么？7楼药店被另一群人抢了，头目叫疯子，10几个不要命的手下。还是争夺物资？您管不了他们。这里谁都管不了谁，我们管超市，他们管药店，互不干涉。不能谈谈吗？谈？前天有人1块金砖才换了1板头包，你们有什么值钱的？周吴他们对视一眼，逃得太急，除了点吃的没带任何值钱东西。帮我做个事，作为交换，我去给你们换药。做什么？8楼有家金店，现在黄金能换任何东西，只是那里……那有什么？妖怪。王强身后的人走来，派过去好多人全都死了。什么妖怪？不清楚，有人听到怪叫，有人看到阴影，没人见过长什么样。迷信。只是当前这种日子，人们不敢不相信。我们去看看。真的？你先去换药。周吴他们简单检查装备，人手1件武器，还找了几个头灯。8楼异常安静，透着诡异，两旁店铺敞开，一片狼藉，显然被洗劫过。黄金店在尽头，大门没有丝毫破损。不对劲，其他店没一个好的，偏偏他没事，是不对劲。周吴伸手推门，发现打不开。林哥走来，低头撬着锁，门锁掉落，刺鼻恶臭涌来。头灯看进去，地上横着几具尸体，歪歪斜斜的，看情况死了很久了，都烂透了。他们就是没回去的。周吴上前查看，尸体没明显伤痕。谁把他们杀了？林哥指了指角落，是中毒死的。看，那有个燃气罐，阀门开着，有人故意弄的。明白了，把人诱进来，再放出毒气。谁这么狠毒？这话刚说完，身后就传来关门的声音。他们转过头，看见门口站着个瘦小的身影，是个20多岁的女人，穿的是黄金店的员工服。难道你们也是来抢的？不是，全都该杀！他猛地尖叫起来，手里攥着个打火机。全都该杀！燃气，他要把燃气点了。林哥缓缓朝他走过去，别莽撞。你走开！女人情绪失控。这店是我的，你们滚！你就是店主，我们不是劫匪。假的，都是假的。我丈夫去找水，被你们给杀了。我儿子也死了，都怪你们，全都怪你们。她傻了，死了丈夫和儿子，整个人都吃傻了。你相信我们，
我们能帮你。帮我？女人傻笑了起来。晚了，全都晚了，陪我一起死吧。她说这就要按下打火机，林哥猛冲过去，快跑！一脚踢飞打火机，女人哭喊着挣扎，被阿伟死死按住。让我去死，去死！女人躺在地上嚎啕大哭。周吴他们关了燃气罐，又走到外面。要怎么做？带着她吧。他们扶着女人下楼，她不再挣扎，只是一个劲哭。王强见我们完好无损，格外吃惊。真有妖怪？不是妖怪。周吴把事情经过跟他讲了一遍。又一个苦命人，这世道是要吃人了。你换来的药呢？在这儿，都在里面了。他们与王强告别，回到5楼。那女人被安置在过道，有人陪在一旁安慰着，可她什么都不听，就痴痴地坐着。这不太对，家人死完，精神就垮了，就傻了。阿姨比了跳水的姿势。到了晚上，我们换班值守。凌晨2点，那女人突然跑到窗边，一跃而下。别跳！周吴想救她，可已经晚了。她身子落入水中，被浑浊的洪水吞没，连个哭声都没响。周吴愣在窗边，心里堵得慌。这就是末日，不是淹死，不是饿死，是被恐惧吞噬。第二天又有几具死尸被丢水里，几具饿死的孩子，几具是病死的老人。活着的人早就习惯了，不能坐以待毙了，必须寻找出路。出路水变得更大，我们还能去哪？造船。周吴忽然开口，所有人都转头看向他。商场里材料多，我们能造一艘大船，用铁板做船身，熟料做浮板，够结实，就能装很多人。哪去那里？往南边的高坡，要么顺着洪水，总能找到一些安全的地方。再小的希望也是希望。阿维第一个出来支持他。听你的。我也一样，总比死在这里好。那就做，但得偷偷来，越少人知道越好。为啥？你看那些无助的眼神就懂了。一旦知道能离开，肯定会拼命抢，到时候没人能走成。在生死面前，人性是最险恶的。第8天，造船计划悄悄推进。周吴他们寻了个隐蔽房间，开始寻找物资，各种熟料、泡沫、铁皮、木板，能拿的都拿。周吴看着图纸挠头，还是不行，再重不行，只能装几个人。要怎么做？周吴忽然想起件事，商场里有充气气球吗？健身店好像有。太好了，用瑜伽球做浮力，上面加上铁板，周围再加上瓶子，或许能装10几人。大家都有了干劲，在绝望里有了希望，哪怕再小，也要拼它一次。但是秘密难藏，干活时王强进来了。有人看到你们在造船。林哥没说话。别多想，我不拦你们，反倒想加入。400多人我救不过来，但总要给些人留条生路。你们缺人，我们人多，要合作嘛。好吧，一起合作，但船只能坐20人。很多了，我选些年轻力壮的，那些老人小孩。王强没说透，但众人都懂这没什么办法。加了人手，造船加快，麻烦也多了起来。为什么只要他们，我们就要等死？你不公平！造船消息传开后，人群躁动了起来。王强站上高台，船小人多，带不走所有人，能够留下的，我把物资全给你们。不可能，物资能撑多久？我们都想活下去。场面一下子混乱，突然一支箭从阴影飞来，正中王强心脏，鲜血瞬间涌出。死人了！这下场面彻底乱了套，人们疯狂抢吃的、砸东西，有人趁火打劫，也有人趁机报复。看好船！周吴他们立刻往房间跑，可还是来晚了。已有一群人在抢船拉船。放开！没人理会他的叫喊，阿伟跑过去一脚踢了过去，可对方人多，很快就反击回来。混战中，有人被砸向墙壁，墙壁破碎，水从裂缝中挤入。水压之下，裂缝一下子被撕裂，洪水像巨龙咆哮而来。快逃！大家慌乱逃跑，互相踩踏推挤，惨叫在混乱中响起。周吴背着小丽往外跑，身后洪水已经灌满屋子，艰难逃到6楼后。周吴他们惊恐发现，居然少了个人。见小杨了吗？完了，他还在5楼。小杨本就生着病，根本没法游。周吴游回5楼，洪水浑浊，什么都看不见。小杨，小杨，科克，救我！顺着声音，周吴找到了小杨。他趴在货架上，快被洪水淹没了。周吴游过去背上他，身下洪水咕咕蔓延。来到6楼，我们浑身都冰冷无比。谢谢你来救我。洪水越涨越猛，整座商场仿佛漏斗，人们挤在6楼无法进退，楼梯堵死，楼下洪水。有人在绝望中大喊：跳水吧！反正都是死，要么在这被淹死，要么求一线生机，选吧。全部人都疯了，第一个人跳下去，紧接着第二个像是下饺子。林哥拦下一个想跳的人。洪水太凶，现在跳活不了。那我能怎么做？在这等着被淹死吗？洪水越来越高，已经有人被洪水吞噬。周吴，我突然想到有个屋子，屋顶破了，可以上楼。跟我来。人们蜂拥挤在洞口，你踩我蹬，又一阵凄厉声。周吴他们互相搀扶着，艰难爬上7楼，跑向天台，每一步都向着希望，一路赶到天台。200多人挤在天台，虽然大，但也满了。楼下洪水翻滚，老郑一屁股坐在地上。坏了，这才坏了，船没了，东西没了，连住的地方都没了，我们只能等死。一个男人走到边缘，那就死个明白！不要，这个绝望的世界活着干嘛？他翻身跃下，像斑羚飞渡，后面一个个跟着跳下。别跳，都他妈给我冷静！别跳，
我的女儿病死了，丈夫饿死了，现在在等死，我怎么冷静？女人说完就纵身跳下，绝望迅速扩散。活着需要希望，死亡是绝望。快看，什么东西过来了？小丽忽然看向远处，暴雨中隐约能看到船只浮动的影子。是船有人来救我们了。一艘快艇最先冲到我们面前，随后第二艘、第三艘。救援队，国家来救我们了！天台上哭喊仿佛能撕裂夜空，有人指天感谢，有人抱在一起死里逃生。救我！快让我们上船！冲锋舟停靠在7楼，官方人员拿出高倍喇叭，请大家保持理智，我们马上来。绳梯扔了上来，几个救援队员爬上来。有多少被困人员？200个人。王强用手捂着胸口，他居然没死。分批撤离，老弱妇孺优先。秩序奇迹般的恢复了。刚才还在互相争斗的人们，此刻安静的等着，希望让文明再次回归。到周五他们时，你们一块的。对，我们是一起的。登上快艇，望着身后消失的破碎商场，所有人宛若重生。仅仅8天，一座曾经繁华的城市就成了人间炼狱。要送我们去哪儿？1号避难所就在11中内，学校地势高，官方组建的救援。官方这个词如今听起来真亲切。其他地方什么样子？情况不太好，下得太大，多半各省都被淹了。一切都会好的。会的，雨不下了。周吴抬头望去，确实没雨了。太阳从云中探头，洒下希望的光，水面金黄，像一层金沙，美得心醉。快艇在废墟间划过，周吴以为最坏的就要过去，直到城市的全貌展现在眼前，那都是残破的墙壁，汽车聚集成山，高楼连连倒塌，树木无处不在，水面满是垃圾，还有很多不敢去看的物体。别瞧了。怎么可能不看？这里是他们的城市，如今面目皆非，熟悉高楼消失了，原先的家变成湖泊，小吃街变成河道，周吴经营的防洪市场也化为乌有。还有幸存者吗？应该吧，太分散了，有的躲在楼里，有的躲在地处高的地方，我们会一直找，一直找。经过一栋居民楼时，他们听到有人在天台大声呼叫，队长拿来地图标记，先做个标记，等送完这批幸存者，我们再来。不救他们吗？船的载重有限，只能一批一批送。这是残酷但无奈的事实。又走了1个小时，水面开始变低，一些楼房的5、6层露在水上，看向窗户，里面的人在和他挥手。要到了，不远的高地就是适宜中了，只是近了，我的心越慌。岸边挤满了人，打骂声、求救声、哭喊声混在一起。官方搭建的帐篷一眼望不穿，好多人啊！这只是少部分，能安全逃到这儿的都是命好的。快艇靠岸，马上有工作人员检查登记，姓名、年龄、家庭住址，谁有发烧、咳嗽或腹泻的症状，这边领物资，每人1份，不准抢。工作很高效，周吴他们每个人都领到了1瓶水、1个面包和1块饼干。没了吗？有的吃可以了，几万人啊，能吃1口就不错了。的确，眼前全是人，衣衫破旧，眼神空洞倦怠。周五他们寻了一个台阶坐下，地面很冰凉，但谁会抱怨呢？往后怎么办？没人回老郑的话，得救了，但是呢，什么都没了，很多人甚至成了孤儿。没事的，官方会帮我们的。只是他们看看眼前就明白，官方的力量终究有限。如此大的洪水，如此多的难民还能收容，已经是奇迹。晚上情况也不好，帐篷完全不够，很多人只能睡在外面。气温突变，天空下起小雨，大家挤一挤，别乱推，再推要掉水里了。谁拿走了我的毯子？混乱的人群里，争吵声不断，矛盾渐渐升级。都是你们外地人抢了我们的地方！你简直胡说！灾难都已经来了，还分什么本地人、外地人？就是要分！这座城市本来就属于我们。地域矛盾彻底爆发，本地人认为外地人占了他们的资源，外地人觉得遭受了歧视，推搡很快变成了斗殴。都停下！所有人全都停下！维持秩序的人手不够，混乱迅速蔓延，有人偷窃，也有人浑水摸鱼。林哥立刻警惕了起来，看好自己的东西。可还是晚了，老郑的包被抢走了，里面是他的全部家当。周吴拉住正要冲出去追赶的老郑，劝着：别追了，根本追不回来。老郑瘫坐在地，泪流满面。那里面有我老伴的最后一张照片。周吴满心心酸，这样的悲剧在这里每时每刻都在上演。后半夜，骚乱渐渐平息，所有人都累透了。周吴靠在林哥身边，听着周围的哭声、咳嗽声和呻吟声，毫无睡意。林哥，这一切为什么？林哥喝了口换来的酒，是报应，地球受不住，报复我们。为什么？没有为什么，就像洪水说来就来，没理可讲。想过吗？想过什么？如果我们还在楼里，是不是就不用受这份苦？没想过，我只想我们活下去。是啊，活着，我们只想活着。活着这个词在天灾面前难能可贵。天刚亮，广播响起。各位灾民请注意，请去东区领取早饭，1人1份。西区设医疗点，生病请及时上报。寻人启事可到官方登记。秩序再次恢复。周吴他们排了2小时队，领到了米汤和饼干。米少的可怜，但汤很温暖。知足吧，1周前我们还在啃冷面包。是啊。周吴吃着饼干，想起那些没能活下来的人，他们离活下去只差1步。看，
小丽指着天上一架直升机飞来，吊着装满救援物资的网兜，人群咆哮了。是我们的补给。可直升机只是路过，径直飞向了远方。那边肯定是有关系的人，所以才不给我们，不公平！抱怨声四起，大家都清楚物资紧缺，要优先送往更危急的地方，只是知道和接受很难。下午太阳从云雾露出，带来一丝暖意，很舒服。水位慢慢下降，淹没的建筑渐渐露出更多。有人兴奋地大喊大叫，水散了。可随之而来的是淤泥中尸体散发的恶臭，四处弥漫。必须尽快处理尸体，不然会传染疾病。医护人员跑去处理，随后现场招募志愿者。身体壮硕的男性帮助处理，可获得补助，补助是1顿餐补。周吴他们5人都参加了，工作是负责搬运尸体、清理淤泥，很累很脏很危险，只是为了多一顿饭，没人会放弃。周吴被分去清理淤泥，他第一次知道淤泥中会藏尸，忍不住吐了，吐完又马上工作。今天必须挖完这片。周吴机械地挖着，努力不去看挖出来什么，默默挖着1铲2铲，天色渐暗，他也就习惯了。今天下班，明天再来。餐补是一个馒头、1片青菜和1瓶水。这份餐补比以往的饭菜多了片菜叶，值得吗？睡后，周吴做了噩梦，梦见尸体扑了过来，骂我：“你凭什么活着？”他猛地惊醒，发现周围都是哭声、大骂声和梦话，没死的人也在承受过往。没事的，是吗？周吴望着漫天星辰，觉得他们格外遥远，就像昨天的日子再也没有了。第10天雨彻底停了，太阳高照，水位肉眼可见的下降，一天能降2、3米。按这个情况，再有1、2个星期就好了。只是没有人会因此兴奋。洪水消散，眼前只剩一片荒芜，淤泥淹没了所有事物，房屋坍塌，车辆弯折，树木腐烂。而最让人胆寒的是一些漂浮物，急需更多志愿者，清理工作必须提速。广播一天重复好几遍，要参加的人一直增加，不为别的，只为能吃一顿饭。周吴依旧在清污组干活，这几天熬下来，我已经适应了这种日子，或许已不在意了。今周吴他们要清理政府大厅，都做好心理准备，政府大厅是重灾区，洪水来时全往这跑。可当他们推开政府的门时，一股呛人的恶臭几乎让人晕倒。大厅的画面我这辈子都不愿再回想。忍住，2个小时换班。这2个小时过得像几百年，换班后没有人不吐的。该死的老天爷！有人无助的哭喊，只是没人去安慰，因为下一秒崩溃的就是自己。下个班次意外发生，一名志愿者在挖泥时挖伤手，伤口沾到了污泥，不到1小时他就开始呕吐，还去医疗处，但医疗处能力有限，药品设备人手一样都缺，没多久那人就死了。以后都要戴手套、戴口罩，谁不遵守，出了事先自己负责。手套和口罩这类东西比食物还要紧缺，倒是林哥想了个法子，用纱布缠手布条撕来蒙脸，虽然简陋，但总好过没有防护。第13天传来了好消息，官方派来了军队，带着大批物资。随即早饭之后就看军队开了进来，军用卡车络绎不绝。发放物资的地点多了20个，一下子满足了大家生活所需。排的队望不到头，但秩序很好，希望能让人恢复人性。周吴他们得到了肥皂、衣服、毛巾，还有一套消毒用具，可算能洗澡了。军队开来的淋浴车前排起长龙，流出的是冷水，却没人在乎。洗掉这几天堆积的灰尘，整个人开心了起来。有点不真实。对呀，10几天前我都不敢想还能洗上干净的澡。晚上灯光亮起，几人跳舞，几人歌唱，大难不死的激动在人群中扩散。居然真的得救了。对啊，得救了，只是后面重建家园，官方会帮你们重建家园。广播里一遍一遍放着，只是重建说起来简单，但大地一片废墟，恐怕需要10几年。绝对可以，人都在，就一定能重建。他没说错，人在就能重建。第20天，洪水基本消失，城市的轮廓显露出来，虽然满是伤痕，却依然矗立。官方开始统计人员，安置住所。周吴他们被安置在一个铁皮房，6人一个，虽然简陋，但能挡风雨，比帐篷强多了。是啊，有床，有被褥，没有洪水，满足了。小杨的身体好了一些后，也开始帮点忙。不能老靠着你们照顾。自家兄弟说这些。阿伟抱了他一下，在同生共死后，兄弟这2个字变得更沉重。1个月后，市场有了生机，最先是官方的摊位出售，接着又出现小商小贩，就是物价很高，但总算能买东西了。青菜，新鲜的青菜，鸡蛋、鸡肉，还有鸡腿。文明在一点点重建，周吴用原先换来的钱买了些肉，炒好分给大家，真好吃。只是几片炒肉而已，但对于从末日过来人说，这就是希望的滋味。2个月后，电力全部恢复。当黑夜被照亮的那一刻，整个安置点疯狂了。来电了，来电了！大家抱在一起，原来光明是这般珍贵。
快听广播。有人扭开了点开，电台里播报着全球各地受灾的情况。我们这才知道，半个国家、半个地球都在经历同样的灾难，也在一同重建。官方拨下了5000亿重建资金，各地支援物资接连不断，灾后重建工作开展，未来满是希望。3个月后，我在工地找到一份打灰工作，工作很脏，但能挣钱。周无自嘲地笑了起来。这也和防洪有点关系，算是重拾老本行。林哥被官方派去发放物资，阿伟和小丽开了一家奶茶店，老郑帮人修理工具，小杨找了份跑腿工作，每个人都在努力生活。5个月后，新建安置区已经完工，临时安置点也要搬迁，符合条件的都能报名。我们6个人全部报名，分到了同个小区。虽然安置房，但却是我们的家。看着空落落的屋子，小丽哭了。终于回家了。对啊，回家了。站在窗前，能看到远处马上要建的新城区，废墟上新的城市在崛起，比原来的要好。我相信他的话，只有经历漆黑的夜，才能懂得黎明的美好。1年后，周无在新城区重新开了一家防洪店，生意很好。大家经历了一轮洪水，对防洪有很大需求。林哥经常来店里，还带来了他的女朋友。阿伟和小丽的奶茶店扩大了规模，招了许多人。小两口依旧很好。老郑找到了失散的女儿，父女俩相互依靠。小杨考上了辅警，在市局工作。每个人都有了新的生活，但没有人忘记那场洪水。每次下雨，大家都还是会慌张，每天都看天气预报，物资总是囤得满满的，心里的伤只有时间来抚平。老板，防洪板怎么卖？看，你要那个。周无挨个拿出介绍，这种最好，不会漏水。是吗？绝对，我用性命保证。客人被周无的严肃搞笑了，他不晓得这真是周无用生命实验过的。窗外艳阳高照，天气预告显示未来几天都是阳光明媚。真好。